这小子一再阻挠咱们的合法拆迁，哎，保成天街拆迁这案子谁负责？谁？不干！哎，我是我，小帅哥，小先生。遗嘱在印度，今天和你打架的那个人带他一起去。有人不希望唐僧活着到南陀迦叶。 你要寸步不离的保护好他，他要少了一根汗毛，不可！你这小楼，砰！变成五个小楼，灰飞烟灭。我最爱的森哥来了！你这么缠着我森哥干什么呀？走吧，你以为我愿意跟你在一起啊？我都是为了我那小楼。说巧还真巧。 你是我的小鸟跑不了。有人要杀你，老板，出事了，都怪悟空那小子。唐僧已经奔着沙利场去了，就看你的喽。吴京，我是来渡你的。悟空，救命啊！站住！ 快点打辣椒，起来吧！两帮人都没把事情搞定，我告诉你，明天如果再搞不定的话，我一分钱都不付。你答应过不拆小楼的，所以你就骗了我一路。你把小楼还给我！来了！ 悟空，不管自己也不怨别人，不管经历怎样的残忍。 也像最初那样的真诚，这就是命。